Hello， 大家好，我是麒麟。从今天开始，麒麟将进行《海贼王》的一口气讲解系列。这是一部从我出生那年开始连载，直到现在都还没完结的时代巨作。作者尾田在人物刻画下非常下功夫，每个人物的出场都有血有肉。路飞那一颗坚定追求梦想的心，一群不离不弃的伙伴和他对自由的向往，就像帮我们捡起了童年的梦想。那些你现实中缺少或渴望的，这部动漫都给你了。由于内容实在太长，所以在讲解过程中，麒麟会以分篇的形式梳理剧情，跳过一些触水次要的内容，直奔主线剧情。不管是回忆青春的老观众，还是想入坑但又嫌弃动画太长的新观众，都能看得熟知明白。好了，废话不多说，赶紧进我们的解说时刻。拥有整个世界的海贼王戈尔迪罗杰死前的一句话，让无数人奔向大海。世界也因此迎来了大海贼时代。为了梦想和宝藏，无数海贼扬帆起航。转眼很多年过去了。这天，一艘船行驶在海面上，突然，两位水手小哥看见水面上漂浮着一个木头，赶紧用绳子给捞了上来。还没等打开，他们的船就遭到了海贼亚尔丽塔的猛烈进攻。很快，海贼便占领了这艘船，他们疯狂掠夺着船上值钱的东西。胆小的科比在角落找到了那个木头，被同伴一掌劈开后，大家惊讶地发现里面竟然是一个人。路飞也因此认识了想要成为海军的科比。科比在海贼船上受尽了欺负，对船长的每个命令都硬着头皮去服从，性格也很懦弱。但在看到路飞对梦想的执着后，终于是鼓起了勇气，勇敢地反抗起来。路飞最后也凭借一己之力打倒了亚尔丽塔海贼团，拯救了科比。科比惊人地发现，路飞的手臂可以无限伸长。传闻中，这个世界有着各种各样的恶魔果实，吃下这种果实就会拥有奇特的能力，但同时也会产生副作用，变得害怕水，无法学会游泳。路飞就是吃了香蕉果实的能力者，他的全身都能变成香蕉。打架造成的动静引起了海军的注意，科比和路飞只得赶紧放弃了小船逃走。梦想成为海贼王的路飞也正式展开了寻找伙伴的旅程。两人的第一站是海军基地，听说这里关着一位非常厉害的赏金猎人索隆，以抓获政府的通缉犯赚取钱财为生。为了救镇上的小女孩，他杀死了海军饲养的狼。海军以女孩的性命威胁，索隆只好自愿被海军抓住。这点也让索隆得到了路飞的认可。他气愤地教训了抓住了索隆的海军贝鲁梅伯。小贝的父亲是镇上大名鼎鼎的蒙卡上校，蒙卡非常的残暴，在这个小镇为所欲为，所有居民都很害怕他。小贝被路飞打伤后，就回去找自己的父亲告状，路飞也紧随其后潜入海军基地，找到了索隆被拿走了剑。科比也趁路飞造成混乱时，跑去解开了索隆的绳子。就在这时，无数的海军举枪对准了他们射击，关键时刻多亏了路飞从远处飞来，挡下了所有的子弹。看着子弹被路飞弹回去，在场的所有人都惊呆了。索隆也拿到自己的剑，和路飞联手起来，最终打毁了小贝和蒙卡，也让小镇的海军和居民彻底的解放，重获自由。在大家的欢呼声中，科比决定留下来加入海军，而梦想成为世界第一剑客的索隆也成为了路飞第一位伙伴，两人一同踏上了前往伟大航路的冒险。在船上，路飞回忆起了关于自己十分重要的草帽的故事。原来，路飞的草帽原本是属于红发香克斯的，红发曾是海贼王罗杰的实习船员，之后自己成立了红发海贼团。一次，红发海贼团来到了路飞生活的风车村，两人成为了朋友。路飞也整天让红发海贼团带自己一块做海贼。有一天，路飞无意间吃下了红发海贼团找到了恶魔果实，才拥有了特殊的橡胶能力，也变得永远不会游泳。同一天，一伙山贼来到酒馆挑衅红发，红发毫不在意，也并没有还手。本以为事情就这么过去了，可没想到路飞非常生气，愤怒的独自跑去找山贼报仇，却被山贼抓住。红发海贼团这下坐不住了，很快出手解决了所有山贼的手下。山贼眼看不妙，扔下了烟雾弹，带着路飞逃跑了。随后，山贼把路飞扔进了海里。突然，海里出现了一只海王类，一口把山贼吞下。就在路飞也要被吃掉时，红发及时出现，救下了路飞。可代价是他永远的失去了一只手臂。海贼团离开时，路飞决定不跟红发出海了，要凭借自己的实力成为海贼。为此，红发把自己的草帽借给了路飞，约定路飞成为出色的海贼后，再把草帽还给他。会议结束时，两人已经在海上漂了很久了。路飞饿得不行，决定抓天上的鸟来吃，结果鸟没抓到，自己却被大鸟给叼走了。无奈的索隆只能划船在下面追。就这样，他们来到了海贼小手巴基所在的小镇，并且在这里碰到了一位航海士小偷娜美。娜美因为偷了巴基的航海图，被巴基海贼团追杀。见路飞打架很厉害，本想要拉拢路飞合作，可得知路飞是海贼后，生平最讨厌海贼的娜美把路飞捆起来交给了巴基。路飞被关进了笼子里，娜美也凭借此举混进了巴基海贼团内部。可在巴基让娜美对路飞开炮时，娜美却拒绝了，她并不想成为杀人不眨眼的海贼。紧要关头，娜美用手摁住了正在燃烧的引线，救下了路飞，这让路飞都震惊了。就在这时，索隆终于赶来了，却被偷袭刺中了腰部。原来巴基也是恶魔果实能力者，他吃了4分5裂果实，身体可以随意的分开或者弹射。
斩击这类的攻击对他无效，不得已，索隆只得拖着路飞的笼子逃到了镇上。娜美也偷出了钥匙，帮路飞打开了笼子。他们3人在镇上遇到了一只可爱的小狗羞羞。羞羞的主人去世了，他每天都会来主人生前的店铺看店。可是8级海贼团的成员驯兽师却烧毁了羞羞生前的店铺。看到这儿，路飞忍无可忍的一拳打倒了驯兽师，给羞羞报仇。娜美也渐渐对路飞有了改观，答应以合作关系成为路飞的伙伴。随后，索隆和8级的手下卡巴吉展开了壮烈的决斗。卡巴吉是一个骑着单轮车、使用剑术的卑鄙剑客，他不断攻击索隆的受伤部位，使得索隆被他重创。在卡巴吉以为自己已经胜利之际，索隆以一记鬼斩瞬间扭转了战局。接下来就只剩下巴基和路飞的战斗了。战斗中，巴基破坏了路飞的帽子，这让路飞愤怒不已。巴基这才知道这顶帽子属于红发，更是恨得牙痒痒。原来巴基和红发曾经是海贼王罗杰船上的伙伴，从那时起，两人就经常吵架。一天，罗杰海贼团从敌船上抢来了一颗恶魔果实，得知这个果实可以卖1亿贝利后，巴基便使气将其据为己有，并计划在事成之后靠卖得的钱和藏宝图上的宝物，自己成立最强的海贼团。可红发的突然出现，吓得巴基把恶魔果实藏进了嘴里。红发不知情，拍了下巴基的后背，使巴基不小心吃下了恶魔果实，藏宝图也不慎掉进了海里。他成立海贼团的计划也因此推迟了10年。这件事让巴基到现在都还记恨着红发。回到现在，在娜美的帮助下，路飞最终用橡胶火箭炮打飞了巴基，同时解放了小镇的居民。事情告一段落后，3人再一次起航，并决定找一艘真正的海贼船。这一次，他们来到了一个海岛村庄，结识了一位叫乌索普的狙击手骗子。他最常用的武器是弹弓，在村里和3个小孩组建了一个乌索普海贼团。路飞回忆起自己在红发的船上见过乌索普的父亲，他也总是讨论起乌索普。乌索普听完后很激动，见气氛不错，娜美赶紧询问乌索普这哪里有大船，并把目光盯上了这个村庄山丘的别墅。这时，乌索普就赶紧推脱逃跑了。原来这个山丘上住的是村庄的富豪可雅，他的父母都已经去世了。乌索普非常喜欢可雅，可别墅的管家克洛却不同意他们见面，每次只能偷偷的爬上树给可雅讲冒险故事，逗她开心。路飞和乌索普发现管家克洛其实是黑猫海贼团的船长，他们正在谋划着一个惊人的事情，暗杀可雅，抢夺财产。乌索普感觉大事不妙，赶紧跑去向村民和可雅报告。可是乌索普过往经常散布假消息来骗村民，村民们已经不再相信他了。不仅是村民，连可雅都不相信这细心照顾自己3年的管家是海贼团的船长。无奈下，乌索普只能强行带走可雅，可可雅却拒绝了，并给了他一巴掌。在众人的指责下，乌索普只能独自离开了。为了保护村子，他准备用一己之力对抗黑猫海贼团，这一举动也感动了路飞一伙人。第二天一早，乌索普虽然害怕的要死，但还是独自一人拦住了正在登岛的海贼们。哪怕他被打得毫无还手之力，还是死死抓住海贼，尽全力阻止海贼们登岛。就在乌索普快要坚持不住时，终于路飞一伙人赶到了，战斗也随即展开。首先是索隆和猫人兄弟的对决。猫人兄弟先是用计靠近索隆，偷走了索隆背上的2把刀，只有1把刀的索隆被压制得无法还手。娜美看到这个情形，偷偷去帮索隆取刀。索隆在拿到刀后，终于可以施展3刀流，仅仅用了1招就打败了猫人兄弟。接着，乌索普用1招必杀火妖星打晕了强迫可雅写遗书的副船长赞高。可雅也终于看清了管家的真实面目，与乌索普和解。最后则是船长之间的对决，管家克洛的绝招勺子是利用快速移动来砍杀敌人的招式，路飞也屡次中招。但不管克洛的速度有多快，最终还是被路飞用橡胶手抓住，并用自己的无敌橡胶头打败了他。海賊が名前を捨てるときは死ぬときだけで十分だ。俺の名前を一生覚えてろ。经过这场战斗，乌索普决定和路飞一起出海，成为像他父亲一样优秀的海贼。正当大家准备离开村庄时，可雅送上了一份大礼——海贼船黄金美丽号。草帽海贼团再一次扬帆起航。面对乌索普的离开，可雅心里很是舍不得。也是这个时候，可雅才知道乌索普喜欢撒谎的原因。小时候的乌索普，爸爸丢下了家里的母子2人，加入了红发海贼团。之后，乌索普的母亲患病，一直躺在床上，无法下地行走。母亲知道自己时日无多，她很想在临死前再见一面自己的老公。为了让母亲的病情好转，乌索普每天都在喊着海贼来了，希望母亲能开心一点，也幻想父亲能够回来守护家庭。可是母亲最终还是去世了。在那之后，或许是因为孤独，乌索普还是经常会喊海贼来了，期盼着父亲有朝一日能够回家。与此同时，航行中的美丽号上，乌索普设计出了只属于他们的海贼团旗帜。接着，索隆也回忆起了自己的往事。在索隆很小的时候，剑术已经很强了。有一次，他去一家剑道馆踢馆，结果被师傅的女儿古伊娜打败，只能成为了这个道馆的徒弟。为了打败古伊娜，索隆每天拼命的练习，逐渐变得更加强大。而古伊娜也为了成为世界最强剑豪的目标而不断的成长，即使经常决斗，索隆还是从来没有赢过。
直到一次意外，古伊娜丧生。索隆在悲痛之余，决定遵守与古伊娜的约定，带着古伊娜珍惜的剑河道一文字，努力成为世界第一剑豪。为了他，也为了古伊娜。突然间，船上来了一位不速之客，打断了索隆的回忆。没想到是索隆的朋友强尼。强尼的伙伴因为长期在海上营养不良，得了坏血病。看到这儿，让路飞坚信一定要找个厨师船员。于是，在强尼的指引下，他们来到了一家海参餐厅。在餐厅里，他们见到了一位特立独行的厨师山治。今天，一位叫阿金的海贼来到了饭店。即使阿金身无分文，山治还是为饿了好几天的他准备了香喷喷的炒饭。阿金感动流泪，吃完了这美味的炒饭。路飞在看到这一幕后，认定山治就是自己要找的厨师，于是便对他发出了邀请。但山治选择留在海参餐厅，拒绝了路飞。阿金回到自己船上，把自己的遭遇告诉了首领克里克。随后，两人一同回到了海参餐厅。山治在众人反对下，给克里克也递上了和阿金一样的炒饭。可刚吃完炒饭，克里克就出卖了阿金，露出了真面目，想把海参餐厅占为己有，并一拳打倒了山治。就在这时，主厨哲夫出现了。看到哲夫，克里克吓了一跳。原来哲夫曾经也是海贼，踢技精湛，去过让人闻风丧胆的伟大的航路。但在一次暴风雨中，为了救山治，失去了右脚，还将自己唯一的食物分给了山治，也因此让山治明白了食物的重要性，也为了报答哲夫的救命之恩，决定跟哲夫开了这间海参餐厅。这下除了抢夺餐厅，克里克还决定拿走哲夫对伟大航路写下的航海日记。阿金也在这时说出了他们的可怕经历，他也曾跟随克里克这位东海的霸主去过伟大航路，可在第7天时碰上了一个神秘的男人鹰眼。这个男人仅仅凭一己之力便打败了他们50艘海贼船。一听到鹰眼的名字，索隆的眼睛都亮了，因为鹰眼便是现今世界第一大剑豪，也正是索隆想要超越的目标。另一边，娜美趁着大家都在听故事，悄悄驾着美丽号跑路了。话音刚落，好巧不巧，这位传说中的鹰眼竟然出现了。看到自己想要超越的目标出现了，索隆毫不犹豫地发出了挑战。鹰眼仅仅是拿出了一把小刀，就阻挡了索隆的攻击。随后，无论索隆的攻击有多凶猛，鹰眼都能轻松地挡住。但是索隆并没有放弃，仍旧一次次的进攻着。这份坚持让鹰眼开始正视这场对决，拿出了自己的黑刀。随后，双方一起出招。这一次，索隆彻底输了，手里的2把剑也被斩断。他对着鹰眼张开了双臂，因为背后中箭是剑士的耻辱。鹰眼在震撼之余，也对他送上了最后一刀。不过这一刀，鹰眼并没有下死手，随后更是报上了自己的全名，鼓励索隆超越自己。我が名はジュラキュールミホーク。俺はこの先幾年月でもこの最強の座にて貴様を待つ。この俺を超えてみよう。ロロロワゾロ。索隆也缓缓举起剑，对路飞说道：“ルフィ、不安にさせたかよ。俺はもう二度と負けねえから。”鹰眼在听完索隆的话后，满意的离开了。接下来，乌索普赶紧划着小船去追娜美。克里克海贼团也正式与海参餐厅的员工展开战斗。就在大家你来我往时，突然出现了一位铁臂巴拉。这个巴拉除了浑身都是盾牌外，还有一个特别的技能，受伤之后就会喷火。担心餐厅被毁的山治立马冲上去和巴拉决斗。这时阿金居然挟持了哲夫当人质，逼迫大家投降。为了不让阿金伤害哲夫，也为了保护哲夫最珍惜的餐厅，山治只能不还手，并接下了巴拉所有攻击。在巴拉准备用最后一招了结山治时，阿金却突然冲上去解决了巴拉，并声称他亲自来对付山治。因为先前的伤势，山治很快便败下阵来。可面对自己的救命恩人，阿金最终无法痛下杀手，并请求克里克放过这家餐厅。这彻底激怒了克里克，狠心地释放了毒气弹，众人全都潜到水里躲避毒气，而阿金则将自己的防毒面罩捂在了山治脸上，自己身中剧毒。克里克如此对待伙伴的行为让路飞感到愤怒，两人的战斗随即展开。即使克里克的装备武器无比精良，可还是敌不过路飞的猛烈进攻。最终，路飞以一记橡胶大锤结束了战斗。不过他自己也掉进了水里，所幸被山治救了上来。这场战斗也随之告一段落。过了一会儿，醒来的阿金决定带着克里克和船员们重新向伟大航路出发。山治也向路飞聊起了自己的梦想，前往伟大航路的奥布路。传说那里有4大海域所有的食物。哲夫看到山治聊起奥布路时那兴奋的神情，决定和其他餐厅员工一起用激将法逼山治离开，并偷偷的请求路飞带走山治。山治在知道真相后，决定不辜负大家的好意，加入了草帽海贼团。离别的日子来了，可山治却不敢和哲夫告别。对于山治来说，哲夫是他如同生父的师傅。直到哲夫叫住了山治，这下山治终于忍不住了。随后，山治哭着跟路飞离开了餐厅，前往梦想中的奥布路。但是黄金美丽号已经被娜美开走了，
所幸路飞从约瑟夫的口中得知，娜美前往的是鱼人阿龙的领地。阿龙曾是被政府公认的海贼，王下七武海中鱼人盛平的手下，是东海悬赏最高的海贼。路飞早已认定娜美是自己的伙伴，当然不会退却，于是便立即动身去寻找娜美。此时先行出发的索隆、乌索普和带路的强尼已经到了村子的港口，可由于太过害怕，乌索普和强尼看见鱼人后只顾着跳海逃跑，导致索隆被鱼人抓住，幸好被娜美偷偷救下。索隆大闹了鱼人乐园后，前往村子寻找乌索普的下落。另一边，乌索普偷偷上岸后，发现这个村子已经被鱼人们破坏得一片狼藉，而他自己也被鱼人发现，万幸被娜美的姐姐诺奇高救下。也从他那儿，乌索普得知了娜美竟然是恶龙海贼团的成员。随后，阿龙带着手下来镇上找村民麻烦，实在忍无可忍的乌索普站出来攻击了阿龙，毫无疑问，很快他就被抓住，带回了鱼人乐园。娜美很快也赶来了。由于索隆逃跑，娜美被鱼人们怀疑，为了重新赢得阿龙的信任，他居然选择刺死了乌索普，以示自己的忠心。这一幕恰好被强尼看见，赶紧把乌索普的死讯告诉了刚刚到达村子的路飞。路飞当然不会相信了。这场误会也在乌索普出现后被解开了。原来娜美假装刺向了乌索普，但其实刺的是自己的手臂。大家认为娜美加入恶龙海贼团一定有逼不得已的原因，便准备去寻找答案。此时，娜美的姐姐诺奇高出现了，并揭开了娜美和这个村子所有的真相。8年前，这里曾是一个和平的小村庄，娜美和诺奇高是这里的孤儿，被曾经当过海军的贝尔梅尔收养，靠种橘子树为生。虽然家里不富裕，但是却过着快乐的生活。直到有一天，阿龙海贼团的出现打破了这平静的小村庄。他们声称将统治这里，每个村民必须付钱才可以活命，大人每人10万贝利，小孩每人5万贝利。贝尔梅尔当然没有这么多钱，他的全部家当只有10万贝利。于是他用这10万贝利救下了2个孩子，他自己却面临被杀死的命运。看到这一幕，村民们再也坐不住了，纷纷拿起了武器反击。可他们根本就不是海贼的对手。阿龙也对着贝尔梅尔举起了手中的枪。ノジコ、ナミ、大好き。生まれてきたこの時代を憎まないで。いつでも笑ってられる強さを忘れないで。就这样，贝尔梅尔死在了阿龙的枪下。与此同时，阿龙发现了娜美的航海天赋，强行带走了娜美。面对实力强大的阿龙，娜美只能选择先加入海贼团，帮阿龙绘制地图。而阿龙也答应娜美，只要攒够1亿贝利，便可以买下村子和村民的自由。担心村民们知道后再次受到伤害，娜美决定独自攒钱和战斗。所以娜美才这么爱财宝，即使她在与路飞和大家相处的日子非常的开心快乐，但为了村子，还是偷走了路飞的财宝和黄金美丽号。8年后的现在，娜美终于快要集齐1亿贝利，可就在今天，海军找到了娜美。早就和阿龙串通一气的海军，毫不费力地没收了娜美所有的钱。想到自己和村子可能永远也无法逃离阿龙的掌控，娜美陷入了深深的绝望。村民们决定一起为娜美战斗，可娜美知道，如果发生冲突，村民一定会被杀死，于是只能强颜欢笑地告诉村民们，自己可以从头开始。村长看出了娜美的脆弱，拥抱了她，大家也纷纷决定让娜美离开村子，随后便一起冲向了阿龙的住所。看到大家为了自己甘愿去送死，愤怒而无助的娜美只能一次又一次用刀刺向了自己代表着阿龙海贼团的纹身。这时，路飞握住了娜美的手，终于娜美不再伪装坚强，向路飞求助。一伙人早已决定帮助娜美，于是路飞带着大家直捣恶龙领地。战斗过程可以说十分艰难，路飞先是一拳打飞了轻敌的阿龙，接着一伙人一起解决了所有的小喽啰。可在这过程中，路飞被困在了石板地里，并被阿龙扔进了海底。看着大家都在为村子战斗，村长和诺奇高决定想办法拯救路飞。同一时间，索隆虽然因为和鹰眼的战斗而身负重伤，连站立都十分困难，但依旧与小巴展开了对决。小巴是一只使用6道流的章鱼，面对6把刀的防御，索隆还是伤到了小巴，并割伤了他所有的手，最终以一记龙卷风彻底击败了小巴。另一边，山治为了救路飞跳进了水里，看到诺奇高把路飞的脖子拉出了水面，让他可以呼吸，赶紧游了过去，想要踢碎石头。可阿龙海贼团的干部空手道鱼人冲了过来。要知道水里作战可是鱼人的强项，山治始终被对方牵制。在危急关头，山治终于摸清了对方的弱点，向鱼人的鳃里灌满了空气，让空手道鱼人也感到呼吸困难，被迫一同回到陆地上。这下换空手道鱼人落入下风，很快便在几个连招后倒下了。看到大家这么努力，一直在逃跑中的乌索普也勇敢地展开了反击，凭借自己的小把戏以及一顿疯狂补刀，锤爆了一路追到的喷水鱼人。娜美此刻也终于冷静了下来，带着必死的决心来到了这里。路飞也在这时终于清醒了过来，在山治的帮助下，路飞冲出了水面，阿龙和路飞的最终对决也就此展开。阿龙自身就像一个武器，
有锯齿一样的鼻子、钢铁般强壮的骨骼手臂，以及可以不断再生的牙齿。面对阿龙强大的力量以及超快速的攻击，路飞也显得有些招架不住，落入下风。直到阿龙把路飞逼到愚人乐园的顶楼房间，这里曾是纳美被强迫跨航海图的测量室。看着眼前的房间和沾血的笔，路飞彻底愤怒了。他用尽全力破坏了房间和航海图，甚至掰弯了阿龙的鼻子。看着自己的宝贝航海图被路飞毁坏，阿龙也生气了，使出了自己的绝招鲨鱼齿轮。路飞当然不甘示弱，一记战斧把阿龙打趴下，整栋楼都被劈成两半，彻底倒塌了。在废墟中，路飞站了起来。面对大家的举动，娜美十分感动，决定跟大家一起实现梦想。村子也终于摆脱了阿龙的控制，获得解放。索隆也顺利得到治疗。路飞表示，他们的船上还少了医生和音乐家，于是休整了一段时间后，大伙在村民的欢送下离开了。草帽海贼团也正式迎来了第5位成员。这场战斗让海军也注意到了他们，海军开始各地散布路飞的通缉令，甚至初次悬赏就高达3000万贝利。鹰眼将这个消息带给了与自己既是宿敌又是至交的红发香克斯。红发也留下了鹰眼，大家开心的开着宴会庆祝路飞踏上了海贼之路。另外，可雅、哲夫以及许许多多曾经遇见的朋友也都为路飞一伙人而感到欣慰。当然，也有更多的敌人跃跃欲试，想要抓到他。曾被路飞打败的巴基和亚尔丽塔，此时就正满世界寻找路飞的下落。现在的亚尔丽塔因为吃了花花果实，竟然变成了美女。而同一时间，路飞一行人正干劲十足的继续向伟大的航路前进。途中，他们来到了海贼王罗杰其出生和死亡的城镇罗格镇。大家也开始分头行动采购。娜美去买了各种好看的衣服，索隆当然是立刻着手去买新刀。在买刀途中，他认识了长得很像已故朋友古伊娜的海军上士达斯奇，并拥有了2把不得了的刀——3代鬼彻和血走。鬼彻属于妖刀，之前拥有过这把刀的剑士都死于非命，但索隆却彻底的征服了这把刀。这种行为打动了武器店的老板，之后老板便把店里最好的刀血走也送给了索隆。同时，乌索普在收集装备时，竟在不知情的情况下惹上了最强的赏金猎人达迪，甚至还糊里糊涂的跟达迪进行了决斗。当然，乌索普输得很彻底，但达迪曾和乌索普的父亲有过交集，这也让乌索普有了再一次证明自己的机会。鼓起勇气后的乌索普决定重新展开堂堂正正的对决。这一次他成功了，达迪也没有再为难乌索普，就此离开。另一边，山治在寻找美味的食材，突然出现了一位美女厨师，要求山治挑战厨艺。本来毫无兴趣的山治发现奖品竟然是自己从小梦寐以求的大象尾鱼，便立刻报名了比赛。虽然美女厨师拥有着无比华丽的技巧，但还是敌不过山治。最后，路飞则独自去参观了罗杰的储星台。在他努力要爬上储星台时，罗格镇上驻守的一位海军烟南斯摩格赶来了这里。他拥有着自然系恶魔果实烟雾果实，身体可以变成烟雾，烟雾可以实体化困住敌人。现在的路飞完全不是他的对手，所幸最后顺利逃脱。可巴基和亚尔丽塔也来到了这里。当路飞再次尝试爬上储星台，终于登顶时，巴基一伙和烟南一起出现了。在混乱中，路飞甚至被巴基的手下束缚在储星台上，动弹不得。面对即将到来的处刑，路飞丝毫没有害怕，而是气势如虹地说出了自己的梦想。索隆和山治也很快赶来，与敌人展开厮杀，想在巴基动手前毁掉储星台，可还是没能赶上。巴基手里刀就要落下，面对死亡，路飞反而露出了与罗杰死前一样的微笑。就在刀要触碰到路飞的刹那，突然一个巨雷劈下，击中了巴基的刀。路飞因为橡胶体质不导电，因此得救。大家都认为这是神明的指引，其实这奇怪的天气与一个神秘人龙有关。龙是路飞的父亲，也是反政府组织革命军的领袖，世界政府的头号罪犯。随后，路飞一伙与巴基、耶南展开了一场混战。显然，现在的路飞还不是耶南对手，但最终在龙的帮助下，草帽一伙人终于摆脱了困境，平安回到船上。为了庆祝这一时刻，大伙儿来了一场仪式。俺はオールブルーを見つけるために。俺は海賊王。俺は大剣豪。私は世界地図を描くために。俺は豊かなる海の戦士になるためだ。行くぞグランドレイン。就这样，一群懵懂的少年高喊着自己的梦想，终于要真的进入伟大的航路了。而他们的冒险也将成为新的传说。好了，到这里，《海贼王东海篇》的故事就告一段落了。这一篇中，路飞认识了很多伙伴，打了几场漂亮的仗，也得到了他们的第一艘船——黄金美丽号。这其中出现的其他角色，很多也会随时代和剧情的推进再一次出现。而东海只是一个起点，草帽团未来的故事，我们一起期待。《海贼王》后续篇章正在陆续制作，喜欢看系列的，别忘了点赞加关注我。那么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我是麒麟，我们下期再见。